以下啊，不坏假名说实相，空有无二答佛智啊。这时候地势作是念，须菩提那智慧甚深哈，不坏假名而说诸法实相。这假名是施舍的意思了哈，假名施舍。说诸法实相，那诸法实相，以梵文来说，它就是法性啊。那佛知啊，地势心所念，告诉释提牟尼说：“是的，是的，须菩提啊，他智慧甚深，不坏假名，说诸法实相。”地势又请问了哈，须菩提云何不坏假名而说诸法实相呢？佛告释提牟尼：色只不过是假名啊。须菩提不坏假名而说诸法实相啊，不只是色，但假名了哈，五蕴也是一样，乃至六处啦。就内六根、外六尘啊，还有18界，六处六受、六度、18空、上七大品乃至18不共法，还有三圣的菩提啊，菩萨道、佛道、一切智、一切种子，都是一样啊，都是只是假名而已。这些五蕴乃至一切种子是假名，这些法是假名。那人也是假名啊，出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，还有必知佛，还有佛，这些圣者呢，也只不过是假名。所以诸法也是假名啊，圣者也是假名。而须菩提不坏假名，说诸法实相，何以故？诸法实相无坏不坏故啊。须菩提所说。也是无坏不坏。我们看一下角注136，玄奘大师的翻译啊，色但是假名，具受善现，这就是须菩提啊，不为色假名而说色法性啊，他不必破坏这个色的假名施舍了。他可以不必破坏它啊，来说色的诸法实相。虽者何？色等法性无为顺故。善现所说也没有为顺啊，这就是罗什翻译的无坏不坏。好，须菩提告诉地势，如是如是，如佛所说诸法。只不过是假名啊，就是五蕴啊，乃至一切种子，还有须陀洹乃至佛啊，都是假名而已。那菩萨应当这样了知，诸法只不过是假名。如果能够知道一切法是假名，没有一个实在的自性，那就是在学般若波罗蜜啊。那这个地方可以跟之前的三假品可以对照来看啊。就是要知道名假、受假、法假，啊，知道一切是假名，那就是在学般若波罗蜜。